着，我撤。 保护郡主。 知道这样是杀头的大罪。事到如今，我还怕死吗？今天你这个样子，真的很好看。你明知我不愿意见你。 又为何一定前来讨个没趣？我觉得你早有答案，否则这剑你早就刺下去了。我来提醒你，当日你我之间的约定，我不想你嫁给西凡，我相信也并非你所愿。陛下赐婚，是秦家莫大的荣耀。 也是我心甘情愿。哥哥走了，秦家需要一个依靠，而无极山庄，就是我最好的选择。秦桑，可是心飞很累的。你若真对我无情，我送你的剑为何还留着？ 一把剑而已，我拿得起，便也放得下。 金桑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苦衷，就不能告诉我吗？你我一起克服了那么多难关，在你心里，我就这么不可靠吗？而且大师兄对林姑娘动了心，你真的忍心拆散他们吗？金桑。 林姑娘给自己选择了一条路，你为什么不给自己选择一条？不就是秦家荣光吗？我一样可以陪你争。秦桑，回来好吗？ 六平，对不起，七桑。 杜平，对不起。